新冠病毒年初在武汉爆发，初期最缺乏的是核酸检测能力。火眼实验室提供了解决方案，每日检测量过万，对遏止疫情扩散起了关键作用。火眼实验室的建设呢，来源于这个火眼金睛，就是说能识别出来这个阳性的，可以及早的进行隔离，识别出来的阴性，我们就可以让大家恢复正常的生活。第一间火眼实验室2月5号在武汉试行运作，大概去了花了10天的时间，从建设到真正的这个运营起来，所有的人都是以最快的速度，24小时的这种工作状态，去尽快的完成的。火眼实验室是一个一体化的核酸检测平台，入面具备多种华大基因自主研发的仪器，包括自动化核酸提取仪。截至6月底，中国10多个城市设立了火眼实验室，最大的日检测量超过20万人份。那手工提取的话，熟练一点的人他可能可以做到24个样本。那等我们用到这个 SP960 自动化提取设备之后，它就可以在1.5个小时之内，我们可以做到192个样本，而且一个人他可以同时看2到3台设备。五月武汉进行全民核酸检测，不够20日检测了近990万人，并得出结果，自动化设备功不可没。火眼实验室要按照生物安全2级实验室建设，整个流程由接收样本开始，工作人员先对病毒进行灭活分装，经过自动化核酸提取检测之后分析数据，再发放报告。疫情仍然在各地蔓延，火眼实验室在不同的城市复制甚至出口。截至6月底，海外已经有58个火眼实验室，成为全球抗击新冠疫情有效解决方案之一。共舞齐飞，融入国家或时代发展。